这是东京中华学校每年国庆啊，拢有办一个活动。你看学校内底台湾的跟日本的国旗挂了满天一大片哈，啊，就日本台湾友好的象征了。台湾人日本的朋友大家好，我是老俊博，我今天来这里东京中华学校，我有两个女儿哈，在这小学读到高中九年，在这里毕业。今天是咱的台湾的国庆哈，庆祝大会啊，有一个活动，驻日大使嘛拢有来哈，啊，大家交界真侪人来这来庆祝，嘿，带恁入来内底参观一下。啊，这里没吃。中华学校的国庆很热闹，当然是比我之前传恁去的上个台湾嘛这里。还要热闹，还要厉害，比起来加强了，哎，最热闹的。好馒头。前辈，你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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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有去你的店里。之前呐。是哦。我们这边卖那个大包。然后叉花桂。叉花桂蛮好。哦，这拢台湾上好食的。这边在做的。是的。好简单，哇，小凳凳，挂到嘴头拢用要流出来，没事。开始热闹热闹，舞龙舞狮，拢是中华学校台湾囡仔，台湾有这学校嘛，无这闹热闹啊！啊，东京中华学校每年就是安尼。连北京烤鸭都排出来，不简单。要不要来一个啊？很强。来，今早第一个头领。是日米西鲁，日本人食饭拢配米寿西鲁啦，是日米米寿西鲁，可能啊米寿西鲁就奈啦西鲁，干那迄个拉的汤尔，不是米寿西鲁。
哦，啊，这土豆才来了。哦，鸡巴的，鸡巴土豆，东京附近上有名。谢谢，好，谢谢。现煎鸡排，大鸡排。大鸡排。嗯，芒卡鸡排。哦。我们是台湾的连锁店。在东京啊。在下北泽。哦。今年年初会在下北泽开店。哦、你好，你好。哦。生意兴隆。哦。锵锵棍。哦，嗯，袜子，哎，哎，嗯，温哥哥，啊，哎，这位是在温妹妹了，温小妹，啊，那有型，我一共下面有型哦，很像外头很有像的，体型很像了，很像，哎，哎。我的比赛正在盛大拍手お願いいたします。台北区台北区的代表所，一九太极场的观众朋友们，我们在日本东京这样子能够有这么多的侨胞团体来庆祝我们国家的这个国庆，内心澎湃，非常的感动。台湾现在啊，在世界上的这个地位啊，跟力量啊，不断的在往上的这个提升，台湾的这个。整个这个半导体跟 AI 啊，在世界现在是非常的有名哈、哦。那我们台湾是一个非常友善的一个国家。中华民国国旗。哎，感谢你哦，你哦，有天下兵看到你，你可以在谢大使一路服务啊，感谢你。多多指教，多多指教。不不不不，以后请多多指教。哎，你阿多。你阿今嘛不办了吼，今嘛阿个。嘿，我两年半前收起。阿个陪谢大使去出去了。哦。哎，去福古斯嘛，看一千年一场烟火。哎，对。后下有时间我坐你来。两棍哦，水煎包是啊，阿这是。哦，福冈山的水煎包。哦，啊，我阿米线，哎，是啊，绍兴的米线，绍兴的米线，哦，哎，哈哈哈，哦，我是这眼睛哦，好吃，是，当然咯，一定爱来，哎对，米线糊，米线糊，哎，米线糊，哦，好啊，这是厨具的大位啊，还要买一个挂包，哦，还要买一个600块。等下，怎么爱做工作？等下再来吃。哎，啊，我吃起来。啊，送给你吉祥。哦，矿山的物件真多啊，真足济啦，我唔对。哎，出去拢素食，都是素油饭，微细，吃你滴。这唔知虾米话？啊，你推哪一款啊？推哪？嗯。啊、嗯，台湾哦，台湾就会懂，爱台湾，哦，要去说吧，哦，卡死啦，台湾的蛋糕啦，就是无同款，豆这豆花加啥，花生蛋，金鸡卵，金鸡蛋，金鸡蛋哦。台湾查某人，台湾查某人，金鸡蛋，哦，哎，真正金的嘞，哦，你看，哦，我一看到金鸡卵啊，金鸡蛋，金鸡蛋，快下来，水，阿姐啊，林家甲老家，啊，阮某姓林嘞，你去你的查某囝，哦，不怪这水哦，你妈妈。都做水啊！你更加水。谢谢。啊，恁当恁爸爸啊，都哇姓姓林嘛是。我先生是林。林先生哦，我是讲这是爸爸跟妈妈的。刘家。哦，你姓刘，阿姨姓林，嗯。一样流嘛。啊。哦，赞，你好。哦，啊，这是啥？满汉千徙，你这个运动会有，咩？国庆有满汉千徙有吃，哦，真好啊！
珍珠奶茶跟红茶哈、哦。哦，这中华学校，我两个女儿拢直接读到高中毕业，小学读到高中毕业。高年，嗯。现在换要人师了啦，都吃人零线，啊，换要人师开始。中华的迄师练气摆，哦。来，你这大部分拢是台湾人啦，哈、啊，恁这边我袂少人哦，哎呀，哦，这家，你有哪面说？你来从啥？即马无头路啦，阿爸算电那条，嗯、啊，阿上好，阿上好，啊，我来送个超贵，哦，超贵，哎，恁吃吧，我请恁吃，好，谢谢，哦，超贵，哦，好，谢谢，哦。啊！你一两不两的，这个是他两的，这个是他两的。来，好，谢谢。哎，讲超阿贵，超阿贵。嗯。高级阿姨。啊？叫哪只高级啊？哪只高级？哪只高级？客人的超阿贵，好吃。今天要卖香菇葱肉包，有没几毛钱？超阿贵，客家菜包，这是素的，一样是抹鸡，你要六个嘛哈？对啊，六个。谢谢你。多谢，谢谢。不，没有很大，嗯，现在吃最好吃。用下剑，吃400块。你讲你店在对？在尼西奥基库堡西地哇。尼西奥基库堡西地哇，你这种的，迄个算客家的麻糍啦，哈。对。哦，这做好食，手工的。哦，你讲店迄个啊，阿叔。我要去上班。要去上班哦？要搬去上班哦？哇，遐远，这都啥物事呢？试试看，哦，重新再开始再试试，哎，啊，去上门，再来参观，哎，干嘛的哦？谢谢，那里，哎，刘老板是我们的大前辈呢，我之前常常去吃，去那个锦溪亭吃，可惜他的店已经关了，谢谢，是热的。刚做好，不是，人气的鸡排个，我来呢，我送去，啊，喂，啊，我都是买，很好吃。この店いいよ。ここ断トツです。一番。今日初めて来たんですけど。みんなぜひ来てね。焼き餃子いかがですか？这是东京中华学校吼，每年国庆啊拢有办一个活动。你看学校内底台湾的跟日本的国旗。挂了满天一大片哈，那、哦啊、就日本台湾友好的象征啊。每年就是对双十节哦，啊，咱住伫日本的人，逐年走来看嘛，做老爷做迄个真趣味，啊，那来观光的人嘛，当来。
来这看看，无同款的国庆，嗯，真。